继续呢，我们要带大家来尝的是泰国的美食哦。那么刚刚呢，我们介绍的是很多路边摊的美食啊。那么这一段呢，我们要带大家看的是比较大家印象当中正统的泰国美食哦。那么在台湾一样吃得到，来看这段 VCR。你知道有个地方不但可以吃美食，还可以欣赏漂亮的夜景吗？真的假的？姐姐在哪？在哪？带我去，带我去。没问题 ，Follow me。这间位于台北市精华地段的泰式料理，占地300多坪，布置空间明亮舒适，充满海岛度假风情，还特别打造一种慵懒的 lounge 氛围，让你可以在101脚下欣赏信义区的繁华景致。注意，3秒钟到厨房集合。你在说我吗，师傅？是的，要吃就要动，到厨房帮忙。好，师傅，我们走。报告师傅，请我们第一道料理是泰式米线。泰式米线，那有哪些材料呢？有四种海鲜，然后还有多种的蔬菜、水果，对。那这个是？还有我们特制的虾酱。虾酱吗？是。哎，很香哎。吃一口看。哎，这虾酱很香哎，而且它外面虾酱好像有点不太一样。是的，它是你们的秘密武器吗？没错。里面加了什么可以透露一下吗？不行，真的不行，真的，真的不行，真的。好，那算了，没关系。来跟我讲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的泰国米线。嗯，对，一样是空运过来的。哦，泰国米线据说都非常的 Q 弹。没错。你看，真的很弹哎，弹到都可以跳绳了。超 Q 的泰国米线搭配弹牙的各式海鲜，还有最最重要的绿叶独门虾酱，微酸微辣却又超级消暑，一吃下去马上胃口大开。师傅，这是在炸鱼吗？是的。这是什么鱼啊？酥炸香料鱼佐青芒果酱。啊，可是泰国最有名的不是应该是清蒸柠檬鱼吗？香料鱼有什么厉害啊？它的特别之处是炸的酥脆，油而不腻，对，而且开胃。清蒸柠檬鱼名闻遐迩，但若是想尝试不同的口味，这酥炸鱼绝对是不二的选择。师傅，鱼炸好了，那接下来呢？我们就要摆盘。然后，那这是什么？那搭配的什么？对，这是青芒果酱。青芒果，哎，我听说青木瓜对女生好像还蛮好的。那青芒果有什么作用？是的，那个青芒果它有大量的维生素 A， 对，它可以抗癌、养颜、美容。师傅，这芒果超酸的哎，为什么我们不选很甜很甜的芒果，要选这青芒果？必须问泰国人哦。师傅真的很幽默，其实青芒果在泰国是相当受欢迎的水果，吃起来香脆中带点酸涩，制成青芒果酱搭配现炸的香料鱼更是绝配。鱼的口感绵密，酥而不油，沾上微酸却又带着果香的酱汁，就更加解腻了。接下来我要做一道重口味的料理。哎，师傅，等一下，我发现这个东西好特别哦，该不会是紫米吧？不是，它是泰国最近在推出的黑青米。嗯，它有丰富的青花素，对。哦。而且它是珍贵的米种。吃起来没有什么味道哎。废话，当然要烹调。哦。将猪脚肉下锅炒香，倒掉多余油分。接着加入香料、韭菜还有黑青米等食材，利用大火快炒，起锅前再用绍兴酒呛锅，让菜的香气再次提升。酒香肉末炒黑青米完成。师傅，它看起来好像苍蝇头哦。没错，内行人我们都是用苍蝇头的想法下去做调整的。哦，那味道吃起来像吗？你吃看看。就是苍蝇头的口味，但是带有点泰式的风情。没错。天哪，太适合下酒了吧！快点，那个谁拿个酒来。除了这三道做工精致的佳肴外，泰式料理中最常见的月亮虾饼当然也不能错过。满满的虾肉包在其中，厚度可是一般店家的3倍，
另外和手掌一样大的泰国虾，虾肉扎实 Q 弹，搭配微辣的酱汁，美味余韵保证让你绕梁三日也难以忘怀。最后别忘了尝尝这鲜虾东洋贡，东洋贡是酸辣汤的统称，可说是泰式美食不可或缺的重要角色。当然喽，来这里欣赏美景也可以小酌一杯。美丽迷人的bartender调出来的泰式风味酒，让夜色更加朦胧。美酒、美食还有美景都尽收眼底，不管是浪漫约会还是三五好友聚餐，都值得来试试看哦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吃。我们今天早上录影觉得有点饿，我们现场就有那个月亮虾饼，它好厚好厚哦，来给大家看比例尺，这是我们的5块钱。对，你看它的厚度真的很厚哎，而且我上次去吃的时候，因为我之前就很爱吃泰国菜，我去吃了这家，然后就问那个老板说：“哎，你们的虾子是怎样？”因为我觉得它虾子很大颗。你可以分给大家吃吗？哎，对对对，来，大家，对啊，你看你一直拿这那个蘸酱，谢谢。我都没有吃到，怎么？你先说，你说你的嘛。对，你先吧，你先吧。就是我去问他们，是因为它的虾子口感很扎实，而且很 Q， 而且你吃到不是一般我们吃月光虾都是扁扁的，然后吃到虾是小块一小块嘛，它的是一整只的，所以你可以吃到一块一块一块。因为我吃的月光虾饼是薄薄，然后就是咬下去烤烤。会脆的那一种，对，那这种是完全另外一种，它里头是秋姐，它里面真的吃到虾吗？有，而且它的虾很大块，真的哈、哦，它应该有加一些鱼浆吧？对，花枝浆，对，内行人他加花枝浆，所以应该很好吃。自由哥如何？对。不错吧，好吃，很厚，很厚，没吃过这么厚的。来，我们接下来要请大家哦，这个好好仔细看一下哦。这个之前我们去泰国玩呢，通常大家第一个会去泰国，应该都是去曼谷，那这个顶多再去一个这个帕塔亚，就是在海滩嘛，对不对？顶多这样玩。但今天我们要带大家玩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玩法。其实泰国还有很多很多地方值得你一去再去，三去四去。来，我们要先请一下秋姐，秋姐她自称她上辈子应该是泰国人，而且她刚刚从泰国回来。来，你要今天带我们来介绍。是哪里？来，我要介绍大家，这个是龙波本庙啊，龙波本庙，然后它是泰国目前刺青最出名的一个庙。刺青，它离曼谷不远哈、哦？蛮远的，蛮远的、啊，大概要2个小时左右的车程。哦，因为地图上看起来2个小时 OK 啦，可以啦，可以 OK， 近算近。好，来，这个这位刺青的庙宇是不是？它是这样子，这位庙的住持叫做龙波本大师。那早期他在深山里面在修行的时候，然后有遇到老虎。遇到老虎，然后这只老虎非但没有攻击他，然后就跟着大师在旁边一起修行。有这种事，有这个事，它很出名啊、哦，所以呢，龙波本庙呢里面最出名的一个刺青呢，就是老虎，就是老虎。哎，据说好像名人都来这个地方刺青，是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比如说谁？比如说安吉丽娜·裘丽。我有照片借我们看一下好不好？哎，是不是我们这个？哎，来，在我这，对不起，这是安吉丽娜·裘丽，她刺这个应该就是她在庙里正在刺青的时候的照片。是，然后这个呢就是很辣的照片，对，然后看他，你看这就是那个刺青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所以呢，秋姐，你这个到底是刺什么意思？这是经文是不是？对，那个是5条经文。5条经文是什么意思？那主要呢，它是第一个，保佑平安，然后让邪灵不可以近身。那其实也有招财的意思在里面。也有招财的意思在里面。对。那你刚刚说最有名是老虎，他也刺老虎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也有刺老虎。那刺老虎又是什么意思？老虎有分上山虎跟下山虎。那下山虎的意思是，比较多人刺下山虎啦。主要是老虎会下山是因为肚子饿了。所以下山来觅食，那主要是招财。对，听说我们秋姐身上也有，跟安吉丽娜·裘丽一样。你要借我们看一下，对不对？前面也有，是不是？那你我们看后面好不好？我们这毕竟是普通级 ，OK？OK。来，这件哎。自由哥，这怎么好意思？自由哥，你这样子有点太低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比较清楚一点点。哎，真的。秋姐，你刺好多、哦，所以这个就是跟安吉丽娜·裘丽一样的，对，5条经文。所以，5条经文刺的一个位置，我可以摸吗？可以，别人碰到没有关系，没问题，没关系。还没有，还真的，不好意思啊。所以通常都刺在这个位置，是大部分，对，因为比较平坦。而且它刺起来会比较漂亮，是哈，因为自由哥也有，所以就是秋姐负责当 model 来自由哥解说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九塔，九塔。对，一般来讲，我们感觉有点像天线的意思，就是把你身上的这些刺青跟上
上面就是把它联合在一起。哦，这个，对，嗯，对，然后哎，真的有老虎，就是下山虎，下山虎，对，对，然后旁边也是一条经文在这里，对，这边也是这样梵文，对，哦，然后下面这个呢，这个圆圆像太阳的是。对，这个是那个，哎，你这个是什么？法轮。对，法轮。对。哦，这个都是一次去就刺了。还有，再低一点还有。还是去好几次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还有吗？对对对对对。还有吗？对。还有啦。志豪哥，你欠揍。所以其实刺青就是每一次都是去找那位大师刺吗？基本上现在那位大师已经不在了。哦，那是。他已经不在了。对。他里面有很多其他的师傅是他的徒弟。嗯。然后在那边帮大家服务。所以真的是僧侣在帮大家刺青。是的。痛不痛？啊，蛮痛的，蛮痛的哦。尤其是泰国和尚不可以碰到女人。对，那他怎么刺？他帮我刺的时候，旁边会有人把我的肉这样翻开，然后和尚呢，手上呢会垫了一块布，然后拿着针这样刺，这样刺。其实他边刺是边念经。哦，所以这样刺的这个是有法力，对，是有法力的。那刺完之后，必须还要到他的正殿里面去加持。加持你，加持就类似像这样子，他会在上面贴金箔，嗯，会的，这样子才有法力，不是刺完就结束了，而且，这个五条经文不是刺完就结束，他必须要守戒。哦，什么戒？比如说，第一个，不可以骂自己的父母亲，不能骂父母亲，对，嗯，然后呢，再来不可以破坏别人的家庭，嗯，然后，然后不可以从别人的胯下经过，包括晒的衣服。晒的衣服、内裤，还有别人的胯下啊，经过会怎样？就破功了，破功了就没有用了。那可以再回去再加持一次吗？可以。哦，必须要再回到庙里面去。所以就是有补救方法啦，对，有补救办法。那还有什么别的？那另外呢？好像不能吃什么。不能酗酒，不可以酗酒。哦，喝酒可以，可是不可以酗酒，不能酗酒。对，真的，所以这个后面也都是跟刚刚我们秋姐一样。对对 对，他还有吃一个乌龟。对，我今天只是因为你吃什么乌龟？我有听错吗？金钱龟，金钱龟也是招财的，也是招财，所以都是在这个龙伯本庙里面刺的。我们也会有不一样的庙。哦，不一样的庙，但是就一次去刺一个。所以秋姐去刺了那么多个，是刺了4次，因为没有办法一次刺完，要费用吗？太痛了，要费用吗？要啦，要费用啦。那大部分的费用就是你就是等于算类似包个红包，随时一下给那个师傅这样。对，好像还蛮妙的吼。那秋姐听说你刺完之后，这个鬼就不会来近身。其实我会第一个刺的是五条经文。嗯，那当初会去刺这个的原因，是因为从事旅游业，嗯，一年365天会有200天住在外面的饭店。哦，好可怕，啊嗯！经常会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。其实我是怕鬼才去刺的。啊，结果呢？ Okay, 真的吃完之后，那听说吃了之后，奇怪的东西都不会晋升吗？真的。那基本我以前经常睡觉的时候被压，我不知道你相不相信。嗯。睡觉的时候被鬼压，然后不能动，不能翻身。对。然后已经习惯了。已经习惯了。一年大概要被压个5-60次吧。真的假的？那所以吃完之后就没事。吃完之后到现在大约有7年的时间。都没事。都没事。哦，怕鬼的朋友啊，好像可以参考一下。对，然后鬼来你就学那个什么极道先驱，然后亲吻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就吓坏鬼哦。来，听说还有别的一些护身符，是有什么咬钱虎？对，在龙伯本庙呢，不是只能去刺青啦。嗯啊，他的正殿那边呢，还可以去求一些相关的一些百万身上就有一个，对对对，百万那边就有，没有，因为我刚刚要讲的时候还被他们两个吓，他说你为什么只有这个？我说因为我怕痛，我就在一楼求咬钱虎就好了，就不用那个经文，这就不用，就不用被刺啊。哦，对，这个就是咬钱虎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是。百万，我觉得你最近常常有一些无微博，你去刺一下好了。没有啊，我最近还蛮顺的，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子很痛哎。就是他有咬钱虎跟那个回头路嘛，对不对？这也是可以请回来的，而且这个也是我到现场去请，然后。我跟他请的时候，高僧就叫我跪在他面前，然后帮我加持，然后帮我洒圣水。他有没有叫你吃黄金？没有，真的，我少了一个吃黄金，还有吃黄金，真的，他会给你金箔，我看别人都有哎，放在嘴巴吃，对，就是把金吃进去的意思，吃下去的意思。啊，好想吃哦，好想吃，比吃那海苔更想吃。好了，来，那百万要带我们看到的是这个，我们经常去泰国都讲说，这个逛一天的街很累，然后晚上就要按摩。王百万，你按哪里？我跟你讲，真的很不舒服耶。没没没，按哪里？那个人家是传统泰式秘法，来，我跟大家讲的是、這個。你说啊，你都不说，你按哪里？按哪里？负责解决。我按龙筋。龙筋是哪里？自由哥，龙筋是哪里？啊，男生龙的唯一的一条龙啊，就按雞雞只有男生有龙。
对对对，不是暗淡淡的金，啊，暗淡淡，嗯，对对对，淡淡的忧伤，对，它其实手下去按的部分是你淡淡跟淡淡下面的那个地方，叫做射护线。老天爷啊！它其实一开始我们看到那个抓龙筋这两个字，就感觉你知道，男生就会觉得哦，我要来去试试看，色情按摩的感觉很有趣。结果一下去，真的不是，因为一出来的不是漂亮的小姐，都是中年妇女。你看那张照片，就是那种阿桑在帮你按的。对对对，他一定要是阿桑，因为这个不是随便乱抓的，他一定是他有那个经络一定要抓到，而且他一定要按摩的适当。不然你会，蛋蛋会裂开之类的，不然你会受不了。但是我他手一下的时候，我就眼泪就飙下来，真的。然后不是太开心的泪，不是太伤心，生气的泪，他真的很痛，我真的是压气有一下。所以他就是掐蛋蛋这样就对了。他掐蛋蛋下面，他不是掐你的蛋，他掐你的蛋你就会飞起来，不用等那么久，一秒钟升天。那请问为什么要掐呢？因为男生其实应该是说每个人身上都有很多不同的经络，那有一个地方我们通常都按不到，就是男。是那个地方很少人会去按到那边，你就阿鲁巴就有啦。那阿鲁巴是冲撞它，主要它藏在是最里面。对，哎，百万，你按完之后感觉怎样？因为它真的是把里面的筋哦拉出来，然后很痛。然后我去之前，他们是跟我讲说你会尿尿变很顺，然后就是我尿尿本来就很顺啊。对啊。然后他一进去之后，然后就按他一边按他就有一个翻译在跟我讲，他说啊你现在腰不好哦，什么时候容易酸，就像我们脚底按摩一样。对，类似这样，他会跟你解释。然后按完之后，他就说你现在赶快去喝水。我说为什么要喝？他说你现在喝完水就可以马上尿尿。哎，我就真的去喝水。不是，然后谁喝完水不能马上尿尿啊？是马上尿哦。就是你喝，然后边喝就下面边排这样，那个就失禁了，失禁到送医院。对，然后就去，然后真的感觉就是尿尿的射程似乎有比较高一点，比较远一点，比较远一点，对，似乎有这个效果。但他说不止一次，他好几次，但我这辈子再也不要再去做了。你可以推荐自由哥去去看，对，可以去去看，去去看。等我老一点，跟那个阿姨的年纪差不多的时候就可以去了。去，自由哥要帮我们介绍一个也是好恐怖哦，不会恐怖啊，怎么会恐怖嘞？你们介绍的都好恐怖哦，这个来好玩，这个做善事，做善事，做善事，这是在泰国我们现在非常流行的，我们叫捐棺材，观光客可以去捐棺材啊，可以啊。做善事啊，我有去，就在当初那个普吉岛海啸的时候嘛，第一个出动去救援的就是他们这些义德善堂哦，对，他们就是把当初因为会有很多无名尸嘛，就外国人你不可能没有办法来认识或者什么。无法辨认的，他们就是把我们当初捐的这些棺材，全部就是带过去，就是义工，非常在泰国人只要没有事或是怎样，他全家大小一起带去捐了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也很多台湾的，就因为我常常在往返台湾泰国，他很多一些台湾的一些就是朋友，他可能自己没有办法过去，对，他就会直接打电话给我，然后汇钱到我户头，说，哎，这个跟我们这次要捐几口棺材，多少人，然后你帮我写上去，像我们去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在这棺木上面有没有写上。这个粉红色的纸，就是说你是什么名字，谁捐的，谁来捐棺材，然后捐了几口棺木，这样子会写上去，都会贴上去。一口棺木大概要多少钱？像500块泰铢，500泰铢为一个单位。那你叫小啊，就是做善事的，等于5000块，就很多泰国人捐不起嘛。哦，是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我们就是去做这种捐棺材、做善事这样子。对，捐棺材这个我还稍微理解啦，但是你们进而做另外一件事，就是这个我就不敢。没有这个就是太可怕了。其实我们当初去这个地方，你捐的还不够，你还要躺进去哦。对，我们当初去这个地方，我们纯粹只是看看。我们是去看看。我们自由哥跟秋姐是一起去的，对，我们想去看看人家躺棺材。对，我们那时候只是想说，网络上看到人家介绍，刚好新闻在介绍，说新加坡有人特地组团过去。那我们想说，我们只是去看一下，对，然后看到底长什么样子。结果开车去那边3个多小时，屁股快烂掉了。对啊，所以是因为屁股太烂，有点累，我就躺一下棺材这样。就有点想睡觉了，就看到人家这样子，哎，刚好有一个仪式，那讲说啊，一来不做也不是，你开了3个多小时，回去又要3个多小时。对，对啊，就看一下这样子，对吧、啊？还蛮特别的。那到底为什么要躺棺材？这个在泰国的习俗来说，就是一般就是帮你改厄运，改厄运，转身重新再做人的意思。重生的意思。所以这也是在一个庙里的。对对对对，在泰国那个东北部的庙里面，很远。东北部的庙里面，对，然后一样是会有僧侣帮你做念一些经文，因为泰国人本身就是往生的时候，其实就是这些仪式。
它就是我们就是让你昨日种种仿佛昨日死这样子。对对对，我躺棺材起来，我又一个新的人这样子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它更可怕的是，我不敢去的原因，它在当你的面，比如说我要去躺棺材，对不对？它当我的面，然后帮我超度，哎，对对，它会念经，它会念经念一个多小时。对。那我们就要在旁边，他就是帮我们超度，睡着。是你真的躺在那边躺一个小时？不是，先站着，坐在那边，然后就是双手合十，跟着和尚等他们念经。因为我们那时候泰文没有那办法那么强，对，因为佛经它是其实是梵文，不是泰文，对，所以我们听不懂，那就这么晃神的晃了一个多小时。对，然后实际上他是在超度。到底实际躺进棺材多久？其实很短，就是两三分钟，但是你会觉得那段时间是净空的，那个感觉很奇怪。真的，你躺下去的时候，它会一个白布盖上去，他会把棺材门关起来。没有，关门就真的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。对，它是一个白布挂上去，然后从头这边，对，从头上面下来，然后就是晃过去，在旁边讲，然后就念经，就是意思说这个人已经盖棺了，已经盖棺走了。然后之后再过一阵，再从下面再掀上来，然后又开始念另外一个经，就等于重生的意思。重生。然后之后重生出来之后，那个高僧之后会在我们在额头上再画上就是经文，就是代表你这个人怎么重生的，对对。那之后真的有比较顺吗？到目前为止是还不错，都还 OK， 对不对？像你就没有再被压了，对不对？那自由哥就是再没有压人了。好哦，来，今天这段刚刚介绍这个泰国，哇，真的很不一样，大家可以尝试看看。我们休息一下哦，下一段回来继续要带大家来看看，那么三位旅游专家又推荐哪一些泰国的美食呢？马上回来。这咖啡厅是全泰国第一家咖啡厅，就是在这里，皇室开的。对，然后你现在去呢，你可以吃到这个东西，红咖喱鸡。它有很多的座位是在水里面。重点是它的泰国菜非常的不一样。